6+1鸟带3跃7打呼雷，同斜野能力大专飞。拐力少了，鸟的伤害还是明显没那么高，目前只有5万。有了丫丫的大招变成接近7万。但鸟的6魂一个大招只能触发8次，所以说在没有拐的情况下，伤害也不会特别高。可以看到，回到2魂水平大概是2万7，少了4万。虽然敌人没有物理弱点，伤害确实低了，不过这样一看，鸟的6魂也就多了32万伤害，也没有想象的那么强。这里压榨充能，并且鸟要打3个大的轴，重置大招才能有高伤害。应该直接开技能，愣神了。护雷有物弱，伤害变成8万。懒得打0T 了，需要提配置，这把就1T 吧。不过这样一看，鸟的6魂也是很不错了，带着这几个人也能打1T。面板展示。我是 CT， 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